好了，你们我应该好了。没有谈过恋爱吧？谈过。啊，王金涛，你谈过恋爱吗？我谈过很多次了。我兄弟谈过很多恋爱。我不信，就你。我真的不相信王金涛谈过很多次恋爱，我真的不相信。喂。Hello。王金涛，王金涛是个笨逼。你是个傻逼。这一次我不会再乱 pork 了，我只需要正常发育补好到心平气和，正常发育补好到心平气和，我很好 see 的。我回来了，什么？中当死磕？哦，格局，我说的那个玩冰女的前面还记得吗？就是这个，我记得有印象。我不会玩游戏的，不知道怎么玩了，可以考像啊，之前 ID 去的。我打死哥，他们死哥是中单吧？他们死哥，欢迎来到英雄联盟。喂，他们十个还不中单，那徐洛打的。冰女没听，他们想一起中我。哦，冰女没闪，说错了。两个扫描，我操！这边怎么还要回去啊？这不？他们好像走了，又吃我一口。这冰女回家慢了，我要 Q 抢一下。你没开麦，听到你说话。哦，我操！我刚刚一直在说话，妈的！看我惩戒抢了。没打呀，我练。我先没打，打这边，打这边。我走了，我走了，走了。哦，冰女是中啊！我操，我金矿没了，他们 ACC 没闪。武器也没闪。你这把拿枪抢得很漂亮。没打。很漂亮。可以吗？死！没死！哎，好爽，好爽！我的武器，他没啥，武器没啥，我过来。哎呦，我操！我走。我是不是失误了呀？你确定武器没啥是吧？去没塔子。哎！哎！他被锤出来，我操！来来，一起推进。讨厌。让谁闪现来了的？武器啊，武器加闪冰女吧，不是冰女吗？他闪现跟着武器闪现吧，不知道你自己看一下吧。我觉得是冰女，是冰女闪现了。
他们武器闪现跟那个闪现的更好 buff 一起好的，反正武器不知道加没加闪。我刚刚就是冰女过来闪现按我了。哦。七级凯拿，这武器有点牛。我在干，我在干。你的闪现没必要，他大应该没好，你觉得呢？他大没好，对，但是我怕他把我杀了。下路要血皮。这么大招怎么又好了？怎么好的这么快、啊？把小龙秒了吧，我们把小龙秒了吧。嗯，冰女没大，他们没状态的。哎，我带，跑坦下跑，跑坦下跑。可以的。哇，对不起。哇，他们怎么？我操！下来了。我的。推塔。开爆他们那个没关系，我能开爆。锤子，吃！哎，我就知道他们要 TP 下路，给我杀！武器下路吗？那时候喊你，属实有点嚣张。来，铁兄弟，哼，兄弟不见了。我现在有大招，我操！他们这个上单跟 ADC 辅助啊什么被我一中，我操，那就是，不，他们武器被你一中也一样的。武器他有水晶拳，我来抢，我来帮你补一套什么？我们家野区都没有。哎，这边包过来了。哎呀，一空了我。哎，好痛！先退下哥哥。他们那个没血，那个冰牛被我轰了一炮。是，能大龙不？稳了一品，没大龙。他们这波没杀死我们，我防守一个大招，怎么办？我操！我这个水银鞋稳了一品。德拉斯就怕这种被追死了，然后我没有开大招的机会。他们没追死我，我防守一个大龙。靠着老板，就是透心凉。哎 ，TP 这里，小心冰女没大。嗯，我来走。我操你那，我们这边支援过来了，我们露露。秀起来，哥爵，秀起来，操作起来，走位。这武器啥？打死不了呗。没事，交给我，没事，这个死哥死了，我说的。给我王继超一个视野是吧？直接开吧，弄他。等一下，怕你拿，算了，不需要开了，感觉。哦，高子来！我操！好鸡毛的，我差点钱，我的！我想出两个大半呢，这怎么办？大冒法传棒，点了就，我操！哎。
这个菠萝加了这个盐，感觉挺好吃的。嗯，